全球第一个 Keith Haring 的展览在澳门诞生了。这个展览呢是会以立体迷宫的方式去设计的，所以大家入去看的时候呢可以走迷宫这样去玩去体验的。Keith Haring 最 iconic 的心心图案和狗仔图案都一样会在这里出现的。而入迷宮前呢，工作人员都会拍一张好像书签咁嘅物体，是有20个空位的，是爱嚟吸引仔用的。除了画作之外呢，在迷宮里面呢，亦都有好多个互动体验区俾大家一起玩的。你睇下我搵一两幅画作扮下佢嘅动态，又或者入去互动体验区度玩下，都系一个唔错嘅选择嚟㗎。今次的展览主要是带出 Keith Haring 一直提倡的爱与平等这个精神的，激励人心和发放更多的正能量的。大家记得要吸齐20个印仔啊，可以换礼物的。而迷宮呢其实是一个心形来的，咁象征着每一位入去黑的人呢都可以感受到大师的黑。咦，前面有个人不知道他在做什么，等我去望一下。好变态啊，先生你在做什么？推他咯，好恶啊！而家啲观众，其实喺展览场内咧，包括迷宮嘅里外咧，都有好多嘅影相打卡位嘅，大家自己去发掘一下啦，耶、临走前咧，除咗去换领嗰20个印仔嘅纪念品之外咧，仲可以喺纪念品区咧睇下有冇啱心水嘅礼物买翻屋企噶。我咧就觉得把遮啦、箍笋同个 T 恤都几唔错啦。不知道你又怎样看呢？展览就去到今年年底了，票价方面呢就是正价150元，澳门居民130元，长者或者学生110元。心动不如行动，快点去看了。喂，未 follow 我们的朋友就记得 follow 我们啦，如果 YouTube 的话记得按啷啷， Facebook 的话记得抢先看，亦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官网紧贴我们的资讯。